加拿大的番茄好多种的，美国番茄，罗马番茄、温室番茄、有汁番茄，没有好吃的，色儿橘的，西红柿的红不存在的，皮儿硬的。网上说番茄去皮儿热水烫，100度的开水都烫不掉的，芯儿没味儿的。做番茄炒蛋必须得加番茄酱的，罐头碎番茄去了皮儿的软的，同样做一盘番茄炒蛋，味道那是秒杀的。晚上给我做糖醋番茄啊！哦，我要吃那种甜甜的、软软的、有番茄味儿的啊！别给我搞那番茄罐头，一点形状都没有。一点番茄味都没有。怎么又给我干外头来了？